各位来宾，亲爱的朋友们，大家下午好。东城建局风光好，湖州文托迎客照。绿杨烟外晓寒清，红杏枝头春意闹。亲爱的朋友们，在2023年新春到来之际，新兴健康文化学社在这里和每一位新老朋友共聚一堂，共叙友情，共贺新春，共唱美好。时光流转如白驹过过隙，新兴健康文化学社到今天已经是2周岁了。在这不平静的岁月里，学社为在座的以及今天没有到场的会员们的全力支持与参与，穿越疫情迷雾，走出疫情困惑，一直稳健阔步地走到了今天。是的，因为有了你们，我们新兴才能相聚，因为有了你们，新兴才能传情，正是因为有了你们每一位的参与，我们新兴才能涓流成海，星星很远，谢谢你们。看到今天这样欢乐的场面哈，令我想起在2年前我们学社筹划成立的日子。那么我们一共呢有6个人，我们是激情喷发，脑力激荡，每天呢都是 room 会议。那觉得还不够，还要从远从 Palos Verdes 还有 Simi Valley 开车到 Arcadia 我们 Carrie 和 Jason 的家里的小客厅，非常激烈的讨论筹划当下规划以及未来的发展等等。所以今天呢，我非常想把我们最初学社组阁的成员介绍给大家，他们是冰凌、金书明、蔡树雄，那我们的蔡师兄今天应该还没有到场，我们要谢谢他。然后有詹小林，谢谢小林，还有刘丹，我们的丹丹班长，可能还在接待台那边。对，然后还有我孟志宏。谢谢志宏，真是有志又红。非常感谢6位初创的成员，正是因为你们的热情和付出，让我们有了一个畅谈文艺、分享感悟、来滋养身心的团体和交流平台。祝愿星星很久远，爱心永流传。欢迎今天在这里的朋友和你们的朋友加入我们的学社，加入我们的欢乐的小屋，共享快乐生活，陶冶新情怀。现在你们每个人手上都有一份宣传页，在它的背后就是申请表格，如果你们愿意参加的话，写上你们的大名，交给你们邀请你们的朋友和在座的每一位工作人员，谢谢你们。非常感谢大家哈，我们星星需要聚爱心，也需要更多的帮助。那这里呢，我还要感谢我们这一次迎春茶话会的筹备的志愿者，他们是张秋华，秋华，Catherine 王明霞 ，Catherine， 万大光，我们的著名的主持人，还有王延浩在后台辛苦的 DJ。那他们呢，为了这次活动担当了很多从音响设备、会场布置、摄影摄像、茶水点心等等的任务。那这里呢，我还要特别感谢我们的万二碧女士，那万二碧姐，非常感谢你哈。其实呢，我们二碧姐的摄影作品的话呢 ，N 多次的获得了国内外的摄影大奖，所以今天她愿意为我们的这个小小的茶话会做专职摄影师，我们是万分感谢，真的是深表谢意，谢谢二碧姐。其实在我们学社2年多举行了很多的活动，那在活动里面呢，有很多的志愿者为我们尽心的服务奉献爱心，我这里就不一一赘述了，但是呢，我要代表学社对他们表示深深的谢意。下面呢，我们就请我们学社的创始人冰凌来给我们做一个简短的分享，有请。好，谢谢主持人，先给大家深深鞠一躬，因为实在是
很感动，为什么呢？因为大家可能在座的大部分朋友都知道，我们这个学社的话是两年前成立的。那个时候因为我自己是一名医生出身，然后两年前大家都是 stuck 在这个疫情里面，所以呢我们就在想怎么样让大家的身心能够更愉悦点。然后从我医生的角度呢，我也是觉得身心愉悦才是健康的一个最基本一个最根本的一个基础。所以在这样的指导思想下面，我们六个人哈，六个创始人就成立了新兴学社这个平台 Doctor's Voice Foundation， 就是希望能够让大家叫什么聚在一起，大家一起通过我们的一些活动来达到身心愉悦，达到身心健康的这么一个目的，来发现周围身边的美，而且能够把我们感受到的美传播给更多的人，是这样。然后因为我们是一个非盈利性公益组织，而且也是一个纯自己的凭着自己的兴趣爱好聚在一起的那么一个组织，所以呢搞了这些活动大家肯定也都感受到了，我们很少外请啊，都是会员参加，或者说是会员的朋友参加，或者是会员的朋友的朋友参加，所以参加我们活动的都是朋友，都是一个很平等的一个关系哈。为什么我们今天租用了西来大学的这个场地呢？也是因为考虑到我们想增进学员之间的互动，大家之间的这个融洽的气氛才是我们真正更想达到的这个目的，所以没有租用一个很正式的一个舞台。但是我们今天所有的会员朋友哈，几乎都有要上来一展才艺的这个机会啊，大家一会儿也都会能够欣赏到，所以我很感谢大家对学社的这个支持哈。我们这个学社呢，中文名字叫做新兴健康文化学社。那我们的理念就是文化滋养身心，身心充满活力，活力健康生活，生活浸润文化。那从学社建立到现在，我们也组织了很多的活动，包括我们请专家来做一些专题的讲座，有讲书法的，讲食疗的，讲体育的，讲茶的。然后我们也有很多的下面小的很多的组织，我们成立了新兴抒情读书会，然后也有茶频道，有体育频道，有电影频道。还有当然我们的重头戏就在文学艺术欣赏这个阅读屋的这一块啊。那么希望呢能够给大家带来更多的一些身心愉悦的一个体验，而且我也知道书法小组呢目前也是在筹划当中哈，很快就会成立，那么也希望大家能够参加进来，一起来分享我们身边的一个美好。我们学社的主要的活动经费的来源呢，主要是靠会员的每年的年度乐捐。会员的这些捐款活动，除了组织各种各样的活动之外呢，我们还成立了一个新兴计划，来帮助那些需要帮助的人。那在今天呢，我也很高兴向大家宣布，我们新兴学社啊 ，Doctor's Voice Foundation 和西来大学已经签约了，在西来大学设立了新兴学社奖学金项目。以后呢每年将会拨出一部分的捐款的项目来资助西来大学的品学兼优但是经济上很需要帮助的学生能够帮助他们顺利的完成学业，服务于社会。那今天呢我们也很有幸就是请到了西来大学的校长，我们谢明华校长也来参加我们的活动，还有呢我们西来大学的陈月云教授，他们给我们的学社呢给了很大的一个支持，包括像租用场地都是给了我们最大最大的这个折扣哈，非常感谢。那么我们也希望就是以后能够有更多的机会服务于社会。借着这个机会呢，我也想在大家学社会员的这个见证下面，我们把西来大学设立的新兴学社的奖学金给大家这个仪式上来完成一下哈。那下面呢我们有请西来大学的谢校长给我们讲几句话，谢谢。
大家午安，我的国语讲得还可以，所以希望你们包涵，所以我讲得不太好，就是首先我要欢迎大家来到我们西来大学，然后还要感谢 Dr. Voice Foundation 在这里举办你们的活动，给大家一个机会多点认识我们西来大学，我们西来大学是由佛光山星云大师创立的，到今天已经有超过33年的历史，是一个非盈利的大学，也得到美国教育部认证的大学。我们的课程是多元化的，不只是教佛学，但是我们还有其他的项目，就像经济学、商业学、心理学、文化学。所以就是在这里简单的跟大家介绍，以及我也把了我们最新的两个项目放在外面，希望你们参考参考，也帮我们就是宣传宣传，因为有很多人在那个我们亚裔的团体就以为是我们是一个佛学大学。进来这边的就要当和尚还是尼姑，但其实不是这样的，我们不是宣传那个佛教的，跟其他美国的大学是一样的，所以然后呢，今天我要非常谢谢 Dr. Voice Foundation， 跟我们就是给我们的支持以厚爱，创立了一个奖学金。给我们西来大学的学生，正好呢，这个学期我们有一个土耳其的学生，他是一个国际学生，他的整个家庭住在那个地震的地区，所以他就是在一天之内失去了亲人，还有全部的，就是他整个房子都没了，所以刚好就是有这个奖学金。我也经过丁医生的OK 是我们会员的OK 就希望说能够把这个奖学金给我们这位学生，因为他需要的帮助其实是太多了，不仅在心灵上，在经济上就是受到很大的伤害与影响。然后在下个月，我们的经济学教授也会帮他举办一个叫做筹款 fundraising， 希望能够帮助他以及他的家庭在土耳其所以我们学校有一个证书要交给我。我先把我们的支票先交给校长，在大家的见证下啊。我就带大家先收了啊，这是校长还亲自写了感谢信，是给我们学社的感谢信啊。好，谢谢。再次非常谢谢你们大家的支持，谢谢谢谢。好，谢谢，我们也谢谢谢校长。我们也非常荣幸有这样的机会能够资助更多的学生，包括像西来大学的学生。我们之前两年也用星星计划也已经资助了两位经济上比较困难的艺术工作者，所以以后这样有益于社区的事情，我们学会会更加多的去做，大家的 foundation 也能够派上更大的一个用场，有更积极的意义，这是我所希望的。好，接下来我就把话筒还给主持人，